这个范例是动态的。 所以如果你要做成动态的话，那特别注意就是说，上面一定要针对每一个按钮，像这个地方是一个 navbar 巡览列，上面一定要加上它的 ID， 因为针对这个 ID 呢，我们才可以做出什么呢？连接到，比如说当我怎么呢 ，click 它的时候有没有？点它的时候要去执行哪一个方法？那这个部分呢是就是 PhoneGap 里面的一种固定的模式，一定会有个按钮。 比如说是按钮，对，按钮它有个事件就 click， 当它被点击，就是执行某一个方法。那方法名称一定是 function 开头。那比如说我们今天要先知道上面有哪一些，包含就是说第一个我们有总共有五个页面，那五个页面分别是一个 map、home、displays 哈、display 跟 new 嘛还有 add node 就是这几个嘛。那刚刚是这个啦 add node 就是说我们那个有没有？ 就是修改里面资料库的资料，那上个礼拜有这四个，好，那上面分别的话就会加上几个重要的物件哦，特别注意一定要对这个上面的名称要熟悉，而且你们将来呢在加名称的时候特别注意也是一样，把这边一定要加上什么？加上它的名称，这个按钮就是 btn 底线 show map 1嘛，哈，那这个是 show home 1，这个是打卡的话有没有？ 就是怎么样呢？就是 create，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会连接到一个方法，对不对？那这个 map 有没有？这个是一个什么呢 ？div 嘛。那这个 div 本身的名称 ，id 名称我们叫做 map div， 这个也是固定的。所以这个名称你一定要知道名称，不然的话你不知道说他们之间如何去做一个事件。当这个事件触发的时候呢，做什么样的动作？所以第一个。 第二个的话，这边相关的，我想名称这个是上礼拜的这个相关画面，那请各位参考一下哈。那我们还有哪一些画面？我在讲义里面哈，就云端讲义里面也有放，就是说呢哈，我们刚刚的这个画面之外哈，那下一个上面还有就是什么呢？包含就是 list view， 这个 list view 的名称啊，记得哦，它叫什么？它叫做 recent 哈，recent。然后这边的话有一个打卡。 它叫 btn， 刚刚是 btn create 1嘛，create， 那这个 create 2，好，然后这边有个 show map 2，show home 2，好，名称的话特别注意，一定要记起来哈，否则的话你在撰写程式的话会有问题。那还有包含就是说这边是 show map 3，上面这个部分 show map 3，然后这边的话 show home 3，那这边有个 route 哈，就是说可以做什么路径规划。 也就是说，每一只手机里面一定会有装 Google 地图。如果说我要透过 Google 地图帮我做那个导，不是导航哦，导航之前会先跳出那个规划路径规划。比如说你今天你现在的位置，它会去抓 GPS 位置，到你要去的那个景点，它也会有经纬度，要怎么去，它会有个什么呢？有个规划结果。那规划结果的，我记得好像是右上角会有个导航，你把它按下去，真的就可以导航了。 好，那另外还有什么呢？网络搜寻，怎么样把那个关键字，也就是你的那个名称在网络上的评价如何，你可以怎么去做搜寻？那名称的话叫 BTN Search， 好，分别有这些。那里面的话，这边这一个文字哈，叫做Show Detail， 这个地方的话会有两个文字，一个文字的话就是 Create Time， Update Time， 那要把这个结果秀在这上面。 另外有两个按钮，一个是 Add Item 跟Delete， 这些我想也要稍微把它记一下，否则的话你要设计那个画面的那个相关的讯息就会有问题。那还有其他的这些名称啊，最后这边有一个 BTN 叫 BTN Insert， 好，按下去的话就要把什么呢？你这边里面的就是你输入的景点名称跟内容要把它写入到资料库里面去。 那另外经纬度要自己从 GPS 里面去抓到，按插入就可以，然后另外底下有个 update， 也就是说，当他点击的时候，要能够怎么样把这四个讯息带进来让你做修改。那怎么去做？那这边上面当然有个 title 2 detail 2， 跟这个 latitude 2， 就纬度 longitude 2， 然后它就有一个 update。 那这些讯息的话都非常重要。第一个，你要先把上面的名称一定要先了解，这是第一个关键哈。
那第二个就是说呢，我们这边秀出来的结果有没有？这边有相关的按钮嘛？你把它按下去之后，那你会想说，哎，老师，那这个地方哦，这个地标有没有？第一个页面，这个是怎么做出来的？哎，为什么它可以知道说在哪个地方上面要打地标？有没有？那地标上面哎会有一个这样的图示 icon 出来，那它怎么做到的？那各位可以发现，就是说这边里面有个资料库。 资料库里面呢，就会有一个经纬度。那透过经纬度，我就可以在哪个经纬度上面打地标，并且给它一个图示上去。另外呢，切到这个景点美食这边，会有一个清单 list view， 对不对？我们可以把资料库里面知道，哎，怎么样把它放到 list view 里面去？好，相关的这动作怎么完成的？那这个部分等一下再来看。那请各位哈，先看一下里面的相关的。 包含就是按钮的名称啊，或者上面的任何的 ID 的名称哈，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那将来你们在设计的时候，一定要先把界面做出来 ，ID 名称给它，再来才是资料跟程式的运作哈。